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囧瑟夫苦逼司机。玩键盘的朋友应该都听说过一个品牌叫做 iQnix， 又被称作铝厂。因为他们家早期制作铝制的外设产品而著称的。很早之前我买过一个铝厂的外壳，这应该是我买的第一款铝厂的产品，那个设计和做工放在当年是非常炫酷的。最近这几年也推出过很多成品机械键盘，今天要介绍的呢是铝厂最新推出的全金属量产3模有旋钮 gasket 结构热插拔的客制化机械键盘 Zonix 75。传统意义上的量产键盘可选择的配件选项非常少，客制化键盘则拥有更多的可玩性和趣味性。Zonix 75是一款75%配列的客制化机械键盘，它提供了非常丰富的配件 2.4G 无线接收器，这个信号方案是铝厂自研的，分体式行插数据线，磁吸式金属脚垫，金属的拔键器和螺丝刀，光是这个数据线就可以看出真的很良心。我这个键盘是素雅白配色，电泳涂层工艺，右上角是一个可以自定义功能的旋钮，旋钮还可以选配其他的颜色。整体设计风格是金属工业风，4个螺丝在正面外露，看似粗犷，但在外壳细节处理上却十分细腻，毕竟是铝厂，在做金属键盘这方面是真的有点东西的。我接下来会拆解键盘，有的朋友可能会问了，量产键盘还需要我自己去装吗？我说明一下，作为一个量产键盘 ，Zonix 75需要用户自己去操作的，只有安装轴体和键帽。收到键盘的时候，键盘是完全安装好的，卫星轴也调校过。我拆键盘呢，是为了看看它里面的结构。底壳上固定了2块电池，有6000毫安，在关闭灯光的情况下，无线模式续航可以达到300多天。Zonix 75在结构设计上最重要的是无预压设计。我来解释一下 ，gasket 结构是通过键盘的上壳和下壳去挤压夹住泡棉和定位板，然后通过螺丝去固定，螺丝拧得越紧，那么夹的就会越紧，而泡棉和定位板的软弹度损失的就会越多。而铝厂的无预压设计是通过多个铝合金压板横条单独的去固定，并且留出了很多空间，在固定的同时也不会损失软弹感，这个可以说是在键盘结构上的一个创新。除此之外，键盘内部还有泡棉、轴下垫和底棉做消音处理，让打字音更纯净。这次的轴体是璞玉轴，由铝厂自家推出，整体上纯白无瑕，外壳和轴心全部都采用了 POK 材料，这是一种全新的环保塑料，具有很高的耐磨性和顺滑度。而璞玉轴呢，也是第一款使用 POK 材料的轴体，触发力度为37克，非常的轻巧。这一次的键帽也是他们家的 ABS 2色键帽，字符清晰，做工细腻。这个声音我觉得是非常好听的，璞玉轴的顺滑度是超出了我的预期，触发的力度呢也非常的轻，打起字来完全不累，日常办公很适合。无预压设计优化后的软弹感也为手感和打字音带来了巨大的提升。那么这样一款出色的套件卖多少钱呢？单套件1699，加上轴体1899，键帽呢是399，如果搭配键盘一起买299。众所周知，大部分的客制化键盘是团购的，限时，有的还限量。像这样拥有优秀设计的量产的客制化键盘是非常少见的，在定价上2000元以内还能拥有这么多丰富的选择和配件，也在少数。Zonix 75在我看来其实是属于性价比的选择。如果你认同金属工业风的设计，也不喜欢限时限量去团购，或者你只是想买一个省心又好用的客制化键盘，Zonix 75是一个值得考虑的选择。